阿弥陀佛，欢迎大家再次回到法会现场，也希望线上的同修们也已经顺利登录新的 YouTube 链接。现在我们再次礼请今日法会的主法和尚以及众引礼法师继续带领大众进行第二十与第三十的系念佛事。请起立，合掌，礼佛三问讯。Yeah.
生千二百五十人俱皆是大阿罗汉，众说只是长老舍利弗，摩诃摩犍连，摩诃迦僧，摩诃迦旃延，摩诃俱须啰利婆陀，周利盘陀，揭难陀，阿难陀，罗侯罗乔梵菩提，宾头卢婆罗多，迦留陀因那诃揭毗那，波伽罗阿耨罗陀，如是等诸大弟子，并诸菩萨摩诃萨，文殊师利法王子，阿逸多菩萨，犍陀诃帝菩萨，常精进菩萨，亦如是等诸大菩萨，即是提幻音等无量诸天大众群，尔时佛告长老舍利弗，从是西方过十万亿佛土，有世界名曰极乐净土，有佛号阿弥陀，今现在说法舍利弗，毗卢诃故名为极乐极果，众生无有众苦，但受诸乐故名极乐有舍利弗，极乐国土其中兰顺，其中罗网，其中行树，皆是十宝洲匝围绕，是故毗国名为极乐有舍利弗，极乐国土有七宝池，八功德水充满其中，持地尊金沙菩提，四边皆当金银琉璃玻璃合成，上有楼阁一一金银琉璃玻璃色俱色，诸玛那尔言是字，可种莲花大如车轮，青色青光，黄色黄光，赤色赤光，白色白光，微妙相接舍利弗，极乐国土成就如是功德庄严有舍利弗，毗佛国土常作天乐，黄金为地，昼夜流逝雨天曼陀罗花，极土众生常以清淡，各以一个身奏妙法，供养他方十万亿佛，即以十世幻道本国，凡是净心舍利弗，极乐国土成就诸事功德庄严普赐舍利弗，毗国常有种种奇妙杂色之鸟，百合空觉云雾舍利迦陵频皆共鸣之鸟，是诸众鸟昼夜流逝，出和雅音其音言唱，无根无力其菩提分，八声道分如是等法，其土众生闻是音已，皆悉念佛念法念僧舍利弗，无为此鸟是是最宝所生，所以则毗佛国土无三恶道舍利弗，毗佛国土三无恶道之名，何况有十世诸众鸟，皆是阿弥陀佛于灵化音旋六变化所作舍利弗，毗佛国土微风吹动，诸宝行树及宝罗万，诸微妙音毗卢百千众也，同时具足闻是音者，自然皆生念佛念佛念僧之心舍利弗，毗佛国土成就诸事功德庄严舍利弗，亦如于云何毗佛何故号阿弥陀舍利弗，毗佛光明无量照十方国，无所障碍是故号为阿弥陀又舍利弗，毗佛寿命及其人命无量无边阿僧祇劫，故名阿弥陀舍利弗，阿弥陀佛真佛以来已经世界有舍利弗。
婆，弥婆有无量无边声闻地之界阿罗汉，悲是算数之所能知诸菩萨众，亦不如是舍利婆。弥婆国土成就如是功德庄严，有舍利婆，极乐国土众生甚者皆是阿弥陀佛，其中多有一身佛出，其数甚多，悲是算数所能知之，但可以无量无边阿僧祇娑舍利婆，众生闻者应当发愿，愿生彼国所依者合，得以如是诸上圣人即会出舍利婆，不可以少善根福德因缘得生彼国舍利婆。若有善男子善女人闻说阿弥陀佛，自此名号若一日若二日若三日若四日若五日若六日若七日，一心不乱其人灵命总是阿弥陀佛一诸神中，现在其前学人总是心不颠倒即得往生阿弥陀佛极乐国土舍利婆。我见舍利弗说此愿，若有众生闻是所者，当发愿生彼国土舍利婆，助我今者赞叹阿弥陀佛不可思议功德之力，东方已有阿诸毗婆，须弥香婆达须弥婆，须弥光婆妙音婆，如是等恒河沙数诸佛，各于其国处广长寿相，遍覆三千大千世界，佛成是耶如等众生当心是称赞，不可思议功德，一切诸佛所护念经舍利婆，南方世界有日夜等佛，明闻光佛大眼见佛，须弥等佛无量精进佛，如是等恒河沙数诸佛，各依其国处广长舍相，遍覆三千大千世界，所成是愿如等众生当心是称赞，不可思议功德，一切诸佛所护念经舍利婆。西方世界有无量寿佛、无量相佛、无量传佛、大光佛、大明佛、宝相佛、金光佛，如是等恒河沙数诸佛，各于其国处广长寿相，遍覆三千大千世界，所成是愿如等众生当心是称赞，不可思议功德，一切诸佛所护念经舍利婆。北方世界有眼见佛、最胜音佛、南诸佛、日胜佛、王明佛、如是等恒河沙数诸佛，各依其国处广长舍相，遍覆三千大千世界，所成是愿如等众生当心是称赞，不可思议功德，一切诸佛所护念经舍利佛。下方世界有狮子佛、明文佛、明光佛、大摩佛、法传佛、合法佛、如是等恒河沙数诸佛，各于其国处广长舍相，遍覆三千大千世界，所成是愿如等众众生当心是称赞，不可思议功德，一切诸佛所护念经舍利婆。上方世界有梵音佛、数王佛、香上佛、香光佛、大眼见佛、杂色宝华严身佛、娑罗数王佛、宝华德佛、见一切依佛、如须弥成佛、如是等恒河沙数诸佛，各依其国处广长舍相，遍覆三千大千世界，所成是愿如等众生当心是称赞，不可思议功德，一切诸佛所护念经舍利弗。
佛，譬如意云何故名为一切诸佛所护念经舍利佛？若有善男子、善女人闻是经受持，则即闻诸佛名字。是诸善男子、善女人，皆为一切诸佛之所护念，皆得不退转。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是故舍利佛，汝等皆当信受我以及诸佛所说舍利佛。若有人以发愿、净发愿、当发愿以身阿弥陀佛，果则是诸人等皆得不退转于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以彼国土若以身若今生若当生，是故舍利佛，诸善男子、善女人，若有心者应当发愿，身彼国土舍利佛，如我今者称赞诸佛不可思议功德，彼诸佛等亦称赞我不可思议功德而作是言：释迦牟尼佛能为身难稀有之事，能你所破国土，不作恶事，皆作见作闻，能作众生作名作众德耨多罗三藐三菩提，为诸众生所施一切世界难行之法，舍利佛。当时我于无作恶事，行持难施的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为一切世间所施难行之法，是为身难。南无所持经以舍利佛，及诸比丘一切世间天人阿修罗等，闻佛说说欢喜心受作力而起。佛说阿弥陀经，把一切业障根本的身净土陀罗尼。南无阿弥陀佛耶多他揭多耶多帝耶他阿弥利多婆毗阿弥利多悉檀婆毗阿弥利多毗迦兰帝阿弥利多毗迦兰多揭弥利揭揭那智多迦利萨婆。南无阿弥陀佛耶多他揭多耶多帝耶他阿弥利多婆毗阿弥利多悉檀婆毗阿弥利多毗迦兰帝阿弥利多毗迦兰多揭弥利揭揭那智多迦利萨婆。南无阿弥陀佛耶多他揭多耶多帝耶他阿弥利多婆毗阿弥利多悉檀婆毗阿弥利多毗迦兰帝阿弥利多毗迦兰多揭弥利揭揭那智多迦利萨婆。观其轮回
边十方是极乐世界，山光水色是空和空，净大地是心态故乡，华笑鸟啼如镜照镜，只是不归归便得，五湖烟景有谁真，黄金碧昼夜长垂，唯许行人独畏，白玉蒿古今不昧，全凭愿者承担。所以道万法是心光，诸缘为性晓，本无迷雾人，只要今日了，即今现前众等细念第二十佛事，且了之一句，如何举扬？琉璃池上现明月，汉淡华间细水情。阿弥陀佛。
Oh,
是心是佛，将心念，念到心空，佛亦忘。撒手归来从前点，花开彻白亦青黄。教中道，唯信佛一耳，唯佛众生然，心佛即众生，是三无差别。所谓心者，心有多种，曰肉团心，乃现在身中父母血气所生者是，曰缘虑心，即现今善恶顺逆境界上种种分别者是，曰灵之心，是混千差而不乱，立三际以离千，并然独照，坐而不群，在圣不争，在凡不减，出生死流，立住毒药欲苍白，具涅盘案，挂轮孤狼于中天，诸佛悟之，假名为心，众生迷之，变成妄事。是以佛即众生，众生即佛，且心外无佛，亦无众生，为迷悟之有间，故凡圣而迥异，岂知心佛众生三无差别。永嘉云：梦里明明有六趣，觉后空空无大千。既然如是，则经云：从事西方过十万亿佛土，有世界名曰极乐，其途有佛号阿弥陀，今现在说法，总不处唯心净土，本性弥陀也。由是而知，即今现前王过等，其生也莲花朵朵，其梦也行树重重，无一时不达莲邦，无一念不依慈父，生如是，且道离此心佛众生外，别有商量处也无。大圆净理。
觉现哀，碧藕花中游圣胎，遥望金沙池沼外，宝光常照玉楼台。南无西方极乐世界，大慈大悲阿弥陀佛，南无阿弥陀佛。
在目前，见闻皆清净，通顺极乐国，解脱了生死，如破度一切，无边烦恼断，无量法门修，誓愿度众生，众愿成佛道，虚空有尽。
自从无始气至今生，欧声俱来，逐世浪亦高低，云点太轻，任行风而忍我。于是循环诸趣，流转世生。夜海茫茫，醉山寂寂，北平踏路，贺岁消除，惨魔以往发愿当来，在老法众自心忏悔发愿。往昔所造诸恶业，皆由无始贪嗔痴。
王羲之说。
上来忏悔发愿已尽，具行幽人具眼目，愿汝日月灯光明，依光照住见分明，行者方能达前进。是以念佛之人作不发愿往生，纵有功行亦成虚设，以不顺佛故，今而亡灵等当知此一。阿弥陀极乐国土，其中难顺，其中乐王。
宝周遭围绕，是故毗国名为极乐，有舍利弗，极乐国土有七宝，持八功德虽充满其中，持地春雨金沙菩提，四边皆道金银琉璃玻璃，和城上有楼阁一一金银琉璃玻璃，则须则足玛那尔延时河中莲花大如车轮，青色青光黄色黄光，赤色赤光白色白光，微妙相接舍利弗，极乐国土成就如是功德庄严，有舍利弗，毗婆国土成就天也，黄金为地，昼夜六十一天，曼陀罗花七度，众生长已经各一个身中妙化，供养他方十万亿佛，即一时时换到本凡事清净舍利弗，极乐国土成就如是功德庄严福智舍利弗，彼国常有种种奇妙杂色之鸟，百合孔雀鹦鹉舍利迦陵并皆共鸣之鸟，是诸众鸟昼夜六时出合牙音其音言唱，无根无力其菩提八僧道分如是等法，其徒众生闻是音一皆悉念念佛念僧舍利弗，如无为此鸟时是罪报所生，所以则彼佛国土无三恶道舍利弗，其佛国土三无恶道之名，何况有时是诸众鸟皆是阿弥陀佛以令法音宣六变化所作舍利弗，彼佛国土微风吹动诸宝行数及宝乐王诸微妙音毗卢百千种乐，同时即教闻是音则自然皆顺念佛念法念僧至心舍利弗，其佛国土成就就是功德庄严舍利弗，一如一云何毗婆故何阿弥陀舍利弗，毗婆光明无量照十方国，无所障碍是故何为阿弥陀有舍利弗，毗婆寿命及其人民无量无边阿僧祇劫故名阿弥陀舍利弗，阿弥陀佛成佛以来已经世界有舍利弗，毗婆有无量无边声闻地皆阿罗汉，彼是算数之所能知，诸菩萨众亦复如是舍利弗，毗婆国土成就如是功德庄严有舍利弗，极乐国土众生甚至皆是阿毗跋致，其中多有一生不出，其数甚多，彼是算数所能知，但可以无量无边阿僧祇说舍利弗，众生闻者应当发愿，愿生彼国所依者得以如是诸上善人，其会一出舍利弗，不可以杀善根福德因缘得生彼国舍利弗，若有善男子善女人闻说阿弥陀佛，自此名号若一日若二日若三日若四日若五日若六日若七日，一心不乱其人灵命总是阿弥陀佛，一诸神中现在其前世人总是心不颠倒即得往生阿弥陀佛，极乐国土舍利弗，我见是利故所持言，若有众生闻是说者应当发愿生彼国土舍利弗，如我今则赞叹阿弥陀佛不可思议功德之力，东方已有阿处毗婆须弥香婆达须弥佛须弥光佛妙音佛，如是等恒河沙数诸佛，各依其国诸光常色相，遍布三千大千世界，所成是言如等众生当心是成真不可思议功德，一切诸佛所护念尽舍利弗，南方世界有日月等佛，明闻光佛大眼前佛须弥等佛，无量清净佛，如是等恒河沙数诸佛，各于其国诸光常色相，遍覆三千大千世界，所成是如等众生当心是称赞不可思议功德，一切诸佛所护念尽舍利弗，西方世界有无量寿佛，无量相佛，无量众佛，大光佛，大明佛，宝相佛，金光佛，如是等恒河沙数诸佛，各依其国光常色相，遍覆三千大千世界，所成是言如等众生当心是称赞不可思议功德，一切诸佛所护念尽舍利弗，北方世界有眼见佛，最胜应佛难诸佛，
佛日顺佛王明佛如是等恒河沙数诸佛各于其国出广场舍相遍覆三千大千世界所称是月如等众生当心是称赞不可思议功德一切诸佛所护念经舍利佛下方世界有十字佛明门佛明广佛达摩佛法众佛之法佛如是等恒河沙数诸佛各于其国出广场舍相遍覆三千大千世界所称是月如等众众生当心是称赞不可思议功德一切诸佛所护念经舍利佛三方世界有梵音佛素王佛相上佛相广佛大眼前佛杂色宝华严身佛婆罗素王佛宝华德佛见一切以佛如须弥三佛如是等恒河沙数诸各于其国出广场舍相遍覆三千大千世界所称是月如等众生当心是称赞不可思议功德一切诸佛所护念经舍利佛以如意云何何故名为一切诸佛所护念经舍利佛有善男子善女人闻是经受持者即闻诸佛名者是诸善男子善女人皆为一切诸佛之所护念皆得不退转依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是故舍利佛汝等皆当心受我以及诸佛所说舍利佛若有人以发愿请发愿当发愿以身阿弥陀佛果者是诸人等皆得不退转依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毗毗国土若一生若今生若当生是故舍利佛诸善男子善女人若有心者应当发愿生彼国土舍利佛如我今者赞叹阿弥陀佛不可思议功德彼诸佛等已称赞我不可思议功德而作誓言释迦牟尼佛能为僧难稀有之事能以娑婆国土无作恶世界作见作烦恼作众生名作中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为诸众生所示一切世界难行之法舍利佛当知我于无作恶世行之难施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为一切世界所知难行之法是为僧难佛所持经以舍利佛及诸比丘一切世间天人阿修罗等闻佛所说欢喜心受作力而起佛说阿弥陀经把一切业障根本的生净土陀罗尼南无阿弥陀佛耶多他揭多耶多帝耶他阿弥利多婆毗阿弥利多悉耽婆毗阿弥利多毗迦兰帝阿弥利多毗迦兰揭弥利揭揭那智多迦利沙婆诃南无阿弥陀佛耶多他揭多耶多帝耶他阿弥利多婆毗阿弥利多悉耽婆毗阿弥利多毗迦兰帝阿弥利多毗迦兰揭弥利揭揭那智多迦利沙婆诃南无阿弥陀佛耶多他揭多耶多帝耶他阿弥利多婆毗阿弥利多悉耽婆毗阿弥利多毗迦兰帝阿弥利多毗迦兰多揭弥利揭揭那智多迦利沙婆诃十万
心非思量处，阿弥陀佛作断六根，无造作时，清泰故乡，横吞八纪，破群昏如告日立天，疗重病如善见神药，所以云亦称阿弥陀佛名号，能灭八万亿劫生死众苦，利益如是，其譬喻言说自可及乎？只如即经纪念第三十佛事写道：现前众等同声相应一句，如何止成？一从佛像舍根念，不觉华水住底深。阿弥陀佛。Oh,
虚空笑满扇，玲珑宝藏豁然开，直绕空界生前世，六字红名比尽该。古人道，青珠投于浊水，浊水不得不清，念佛投于乱心，乱心不得不佛。西天有宝，名曰青珠，为此珠投入浊水中，入水一寸，则一寸之浊水即变清洁。此珠入水至寸至尺，乃至于底，则浊水亦随之而称赞。当知清珠者欲念佛之净念也，浊水者欲杂乱之妄心也。当妄心杂乱之境，能举起一念，如对持尊按定六字红名，一一出口入耳，这次杂乱自然随念即静。这是一念而至十念，乃至念念不移，即教中所谓净念相继者也。念佛之人，需要信心恳切，正因凛然，众念死生轮转之可悲，生厌尘劳纷扰为可痛，举起一声佛名，直下更无意见，如太阿戒恒岸当宣，如大火轮心腾焰炽，万物觉知这了，处之则伤，自自一心不乱，能所两忘。道家之说不容再举，洁净之词何劳挂齿，可谓正修行之神书，超方便之正途，破死生折虎之雷霆，除迷惘忧惧之日月，今宵三时细念佛事将圆，王灵等臣之上善，决定往生，且到一念未明以前，还有这个消息也无，是心空
寂念合一，故国云归，树未归，花外玉鸡，啼晓日，远迎新佛奉慈悲。南无西方极乐灭善根增长，若灵明
菩提顺众受持净胎，乃因借我于年轻成极乐国花开见佛，即闻佛成顿开佛慧，广度众生满菩提愿，念佛临终见宝台，宝幡宝盖满空盘，弥陀世子观音身和掌相随归去来。佛身拜佛天公。
所记圣音，专为亡灵等回向，觉生净土。至今戒相富裕，汇聚辉煌，迷云开而醒天，都郎望沉静而心地阔通，助根圆净，群业顿空，一举念，一花开，一路迎风，相佛遇照，一此情，一果熟，寒烟对峙，影落惊云，惊醒坐卧在其中，游戏逍遥非分外，得佛受用，车法圆底常寂光，处处现前，大愿王层层气会，更为亡灵等自心忏悔。阿愿往昔所造诸恶业，皆由Yeah.
从事拓智莲台，永离业海，执证阿逼拔智，圆满无上菩提。弥陀佛。
王金榜，爱民多生好我I know.
方皆因阿弥陀佛，南无西方皆因阿弥陀佛，南无阿弥陀佛，耶哆他揭哆耶哆帝耶他阿弥利多婆毗，阿弥利多悉檀婆毗，阿弥利多毗迦兰帝，阿弥利多毗迦兰多揭弥利揭揭那俱多迦利沙婆诃。南无阿弥陀佛耶哆他揭哆耶哆帝耶他阿弥利多婆毗，阿弥利多悉檀婆毗，阿弥利多毗迦兰帝，阿弥利多毗迦兰多揭弥利揭揭那俱多迦利沙婆。南无阿弥陀佛耶哆他揭哆耶哆帝耶他阿弥利多婆毗，阿弥利多悉檀婆毗，阿弥利多毗迦兰帝，阿弥利多毗迦兰多揭弥利揭揭那俱多迦利沙婆诃。南无阿弥陀佛耶哆他揭哆耶哆帝耶他阿弥利多婆毗，阿弥利多悉檀婆毗，阿弥利多毗迦兰帝，阿弥利多毗迦兰多揭弥利揭揭那俱多迦利沙婆诃。南无阿弥陀佛耶哆他揭哆耶哆帝耶他阿弥利多婆毗，阿弥利多悉檀婆毗，阿弥利多毗迦兰帝，阿弥利多毗迦兰多揭弥利揭揭那俱多迦利沙婆诃。南无阿弥陀佛耶哆他揭哆耶哆帝耶他阿弥利多婆毗，阿弥利多悉檀婆毗，阿弥利多毗迦兰帝，阿弥利多毗迦兰多揭弥利揭揭那俱多迦利沙婆诃。南无阿弥陀佛耶哆他揭哆耶哆帝耶他阿弥利多婆毗，阿弥利多悉檀婆毗，阿弥利多毗迦兰帝，阿弥利多毗迦兰多揭弥利揭揭那俱多迦利沙婆诃。佛慈广大感应菩萨，极光三昧遍和沙，愿不离家也享福在家，请得用莲花那么等云露菩萨摩萨，那么等云露菩萨摩萨，那么佛，南无阿弥陀佛。
Yeah.
Namah
拜。你们不要动，司仪呢？阿弥陀佛，今天的孝亲法会三十系列佛事正式圆满。大众恭敬合十，再次礼谢主法和尚和引礼法师们，我们向众法师恭敬三问讯，一问讯。我们请主法和尚做叮咛。阿弥陀佛。这个很殊胜的法会、哦、今天的这个整个流程大家都、很热忱的参与、哦、那我们的唱诵也很顺利、哦、把这个三十系念的整个法会、的这个精神带出来，那希望、我们借这个一年一度的法会呢、能够再次的提醒我们自己、哦要学习这个净土念佛法门的信、愿、行三资粮，来达到、脱离烦恼而得到这个佛法的法喜、哦、那希望祝福大家在阿弥陀佛的佛力的加持下、念佛能够念到很有信心，能够把功德回向到一切众生，有愿、我们大家都能够、成就往生，去亲近阿弥陀佛、学习这个大乘的甚深的法门、继续、修菩萨道，待再回来这个娑婆广度众生。阿弥陀佛，祝福大家吉祥如意。感恩主法和尚慈悲叮咛，大众请起，我们双手合十，恭送众法师们回辽。各位亲爱的佛友，随喜大家今天发心精进念佛。今日檀香寺起建孝亲法会暨恭送三十系念佛事功德圆满，无限感恩十方法界出成的善因善缘，感恩檀香寺开山和尚、维悟法师、竺法法师、真如法师、维罗法师、真修法师和众引礼法师们的带领，感恩所有的护法义工和志工菩萨们，感恩所有会场和线上的参与者，一起圆满和成就了今日的这场殊胜的法会。祝愿大家善根增长，道业清净，法喜充满，阿弥陀佛。另外，我们也请大家留步，各位心中菩萨、檀香寺的三基主菩萨呢，他们非常用心，在大家在大殿诵经的同时呢，他们一刻都没有卸下，依然在幕后。为我们张罗点心，让大家温饱肚子，可以专心共修。那为了感恩他们的用心呢，待会离开会场后，大家请记得到底楼食堂去用餐，不辜负义工菩萨们的心意。那么另外呢，有在我们今天的法会上供奉祖先的佛友们，请把你们供奉祖先的这些食物呢带回家，请你们把这些食物都带回去，然后接着。那么到底楼用餐的时候呢，大家可以选择使用电梯或者楼梯到底楼去，那年轻的佛友可以使用楼梯，好像电梯的位置让给我们的老菩萨或者行动不便的菩萨们使用。那么在这里呢，我们也请还没赶着回家的
也请菩萨的缘故帮忙还原我们的场地。我们需要大家可以把这个非常那个椅子还原哦。那么我们需要就是把椅子叠成八张，一叠叠成八张。那么还有就是法师们刚才坐的那个位置那边是不需要去收拾的椅子和桌子都不需要收拾。那一封这边的部分是需要清理的。那后面呢我们的佛桌也是暂时先放着。佛桌的地方我们需要留下八张桌子在后方的部分。谢谢大家。